爱在威士忌里 Romance brewing amidst the whiskey's amber glow Where the cherry blossoms bloom The tale of love begins Like a whisper in a crowded room He was searching for the perfect blend An art that held his soul站在酒厂的门口，眼前是一片白雪皑皑的北海道风光。他的手里拿着一瓶他自己酿造的威士忌，上面写着竹鹤威士忌。他想起了他的一生，他的梦想，他的爱情。他的名字是竹鹤正孝，他是日本威士忌之父。他从小就对威士忌充满了热情，他决定要到苏格兰去学习威士忌的秘密。竹鹤在一家叫做 Longhorn 的酒厂找到了一个实习的机会，并且在那里遇到了他的命中注定的爱人丽塔，一个美丽的苏格兰女孩。他们相爱了，并决定一起回到日本，开始他们的威士忌事业。他在日本先后在两家威士忌酒厂工作，但他觉得他们的威士忌都不够好，没有达到他心中的标准。竹鹤想要创造出一种能与苏格兰威士忌媲美的日本威士忌，于是他决定自己创立一家酒厂，名为日果威士忌。他在北海道的鱼市找到了一个理想的地点，那里的气候和水质与苏格兰相似，适合威士忌的熟成。他在那里建立了他的第一家酒厂，并开始了他的威士忌梦想。他们的威士忌很快就受到了人们的喜爱，他的酒厂也越来越成功。他还收购了一家苏格兰的酒厂，叫做 Ben Nevis， 并将其原酒用于调和他的日本威士忌。竹鹤的一生都是为了威士忌而奋斗，他的妻子丽塔也一直支持他，陪伴他。他们的爱情就像威士忌一样，经过了时间的沉淀，越来越香醇，越来越深刻。他们一起经历了风雨，一起分享了欢乐，一起看到了他们的威士忌在世界上发光发热。竹鹤把威士忌放到嘴边，尝了一口，感觉到了它的温暖，它的甜，它的力量。他想起了丽塔，她的笑容，她的温柔，她的勇气。他想对她说，他爱她，他感谢她，但他知道，她已经不在了，她已经离开了这个世界，去了另一个地方。他只能在心里默默地祈祷，希望他能听到他的话，能感受到他的心。他抬起头，看到了天空，看到了星星，看到了月亮。他觉得丽塔就在那里，就在他的身边，就在他的心中。他对着天空微笑，然后转身走进了酒厂，继续了他的威士忌之旅。虽然大家都知道竹鹤是把正统苏格兰威士忌带入日本的第一人，但是竹鹤自己终其一生也不确定他的威士忌能在世界上走到什么位置。2001年，竹鹤正孝的于是 Single Cask 十年威士忌获得 Whisky Magazine Best of the Best 2001的最高荣誉。2007和2008年，于是的1986和1987威士忌连续两年获得 WWA 世界最佳单一麦芽威士忌 Single Malt 的殊荣。唯一遗憾的是，这一切竹鹤正孝与丽塔都来不及知道。Take it slow and read up on so true From different lands the hearts they knewSearching for the perfect blend
foreign beauty with the heart he'd come to know. Whiskey and sakura, their love so very true. A tale of two souls intertwining like the morning dew. Through the seasons they dance, their love as sweet as the spring. Whiskey and sakura, a love story that would sing. In a world so vast, our souls collide. A love story written with fate resides. Take your sorrow and read upon so true. From different lands, their hearts they knew. Strong.